大湖公园湖泊因白鹭成群，又名白鹭湖。大湖湖泊面积约10公顷余，属区域性公园。公园内有各式植物，落羽松、杜鹃花等会按时序开花，为园区抹上不同色彩。湖边时常会看到白鹭鸶、鸭子等，甚至有季节性鸟类，苍鹭、大白鹭等。丰富的生态吸引许多游客来到公园享受大自然。园区内有古色古香的设施，像是锦带桥。锦带桥曾被票选为全球美之桥之一，其拱桥造型与湖面倒影吸引众多摄影师前来拍摄，只为拍出像水墨画般的景色。来到大湖公园，漫湖岸垂柳步道欣赏湖光山，大湖公园将是进行半日或一日游的最佳休息景点。黄文义，内湖区报道。